这样，这种不安感。星海苍流半灵起，鲲鹏破浪刺永绵。小蛋蛋，停霓赤焰作深意，新任断象叶钟鸣。你手里的印线可以从这里全身而退，没错吧？交出来！聪明，我原本可以靠它逃出升天的，但是……嘿嘿嘿嘿，这世上啊，看来也就两种人，一种是高高在上的星，一种是不甘仰望的臣。殊途却同归，无论起步如何，人总是想往上爬的。可这登天的路又谈何容易哟！所以不计其数的人又于一隅，看不到这更广阔的天地呀。将军，哎，不算啊！我刚才走神了。哎，我说这不算。禀阁主，秦乃已抵达圣地。阁主，那孩子如今招惹了商道盟，我们是不是该出手帮他一把？商道盟暂不为惧，眼下最重要的是遮掩天机，让那边的人晚些发现，为他争取更多成长的时间。但是焦哲和焦11俩兄弟是难得一见的天骄，今后你们就是师兄弟了，领他们回住处去吧。是。多俊俏的小妖宗啊！袁姐姐，我的丹霞芳不香吗？可惜了，这么好的解剖素材。漂亮师姐，需住处不急，可否让我再等等我的朋友？哎，他来了。好球，本座跟你讲，你来我这儿吃肉管够，这还有什么好犹豫的？美公主，我还想等一个人。秦南，他来了。哦，司马空也在啊。商道盟圣女到。
秦南道友，我们又见面了呢。你说，这是不是所谓的缘分呢？圣女驾临，有失远迎。我这儿不久前刚收到您要前往圣地的消息，没想到圣女这么快就到了。前往圣地？哎呦，瞧我这张嘴呀！圣女去调查秦南乃是密令，是我多嘴了，多嘴了。哼，我对这种虚伪的话题没兴趣。哟，给圣女带路的小家伙是谁呀？倒也生得俊朗。不认识。我们的目标是圣女，那种无名小卒不用管的。也是。圣女都到了，这老狄怎么还没来？谁知道呢？听说刚下船就被他那个眯缝眼三哥叫走。三哥，师尊为啥这么着急见咱们呢？莫要多问，耽搁了时辰，让他老人家等些。那再快一点吧。小女子江碧兰初来乍到，希望可以得到诸位封主青睐，进入圣地修行。本座是朱雀圣地丹霞峰峰主，诚邀圣女加入我朱雀圣地。朱雀圣地将给予圣女与峰主同等的身份待遇，整个圣地的功法宝物任由圣女使用。而且朱雀圣地也可以和商道盟组建联盟，咱们两家互惠共赢嘛。青龙圣地似乎对小女子并不感兴趣呢。圣女说笑了，听闻朱雀圣主近乎把整个朱雀圣地都给予了你和商道盟，如此大手笔，那我青龙圣地就只能遗憾放弃了。哎呀，怎么还没到啊？这样下去怎么来得及去？如风大天，三哥，你诓骗俺！四弟何必动怒？大哥也是为了秦南着想，青龙圣地更适合他。放屁！这个秦南，我朱雀圣地要定了。四弟，这入封大典，你还是缺席为好。哎呀，是我青龙圣地棋差一招，江圣女。要和姐姐一起加入朱雀圣地吗？秦南道友。要和姐姐一起加入朱雀圣地吗？秦南道友。既然江圣女拜入了你们朱雀圣地，那这最后一位弟子的名额就让于我青龙圣地。诸位没有异议吧？好，好，好，端木峰主一言既出，驷马难追。秦南，可愿加入青龙圣地啊？恭喜端木峰主喜得武王境天骄。这秦南虽才武王，修为最低，但可谓是潜力无限，有着巨大的上升空间啊！端木峰主，当真乃世间伯乐呀！慢着！大哥，你太过分了！老四，你既已错过，就莫要多言了。四弟，你又何苦来哉？秦南世侄，若你加入我朱雀圣地，我可以请命圣主认你为圣子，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。老狄，你疯了不成？够了！
按照刚才决议，秦南失职当属我青龙圣地。决议，情报都不公开的决议，有何公平？又有何效力？秦南失职天赋卓绝，不仅是玄级8品武魂，身为太古武修，仅用半年就突破太古厄难，成就武王。如此天骄，必须由我更加严格的朱雀圣地来培养，方能不负失职天资。这夏雨什么时候出现了这样的人物？怪不得他敢跟圣女较劲，原来也是个妖孽天骄。半年武王境，玄级8品武魂，还度过了太古厄难，差点被端木那老狐狸暗度陈仓收下了。秦南失职，只要你加入我朱雀圣地，朱雀圣地一切资源都会优先提供给你。你们朱雀圣地都把资源给了那个江碧兰了，哪儿来的资源给我家小男子啊？说得对，你们朱雀圣地已经许诺倾尽全力培养江圣女，何来的一切资源给我秦南失职？这不就是耽误秦南失职的绝世天资？哎呀！小南子，你可要想好，没有水，没资源的地方我们可别去啊！好了，老四，你们朱雀圣地既然拿不出更多诚意，就好生培养江圣女吧。秦南失职还是在我们青龙圣地可以更好的发展。分明在暗术火风魔力血性更适合秦南。既然我们僵持不下，那就让秦南失职自己选吧。好啊，那就让他自己选。我倒要看看，收了江碧兰之后的朱雀圣地，还有什么筹码能打动秦南。秦南，若你能加入朱雀圣地，碧兰愿意将之前朱雀许诺给我的资源都赠予你。嘿嘿，大哥，大叔弟弟不能让步了。喂，小南子你怎么了？小南子，你说句话呀！好啊，那就来吧。我青龙圣地不仅也可以提供圣子待遇，秦南失职还会成为我端木峰红尘堂堂主，自由制取我端木峰的丹药原石。师姐，这端木峰的红尘堂，红尘堂，那是整个青龙圣地70%的收入来源。乖乖，这砸都能砸出来一个绝世高手吗？如此震古烁今的一幕，怎么少得了我青木峰？今后青木峰的历练任务随你秦南挑选，收获自如，报酬双倍。双倍的报酬啊！你快答应吧，别再逗他们了，小南子。端木峰主，您何必如此咄咄逼人呢？逼得小女子要为了心仪之人丢下矜持。秦南，若你肯同我一起加入朱雀圣地，碧兰愿嫁你为妻。小南子，你别临时变卦呀！只有自己去争，才能得到。指望着什么人去施舍，就要挨鞭子受苦。有时就算遍体鳞伤也得不到。抱歉了，告诉我，秦南，你的选择是？小南子，你到底怎么了？我选择青龙圣地。
区区一个毛头小子，就将你们夏雨分舵耍得团团转。师尊，恕罪。碧兰，当年为师看你是可塑之才，才没让你冻死界边。现在更是让你坐上这圣女的高位。为师如此对你，是为了让你有个更好的未来。别忘了，是商道盟赐予了你这一切，你莫要辜负了为师。这次的任务，我不管你用什么方式，你的武魂或者是你的身体，无缘阁的秘密必须给我拿到手。原来如此。可以操纵人心的武魂，哼，真是符合商道盟卑鄙无耻的形象啊！秦南，江碧兰，这个本公主不敢动你。我只是……什么少女？珊珊是个媚世妖女，操控人心的武魂。碧兰只是被情迷了心，所以才不惜被反身折寿，也要动用此术。一切错都怪我，请各位封主恕罪。青南，对不起。你若要怪我，碧兰会在朱雀圣地等你，也会继续追求你。贪婪其实无法掩饰。想要我身上的东西，尽管出招便是。还有，为了所谓的利益如此作践自己，你真的很可悲。不是的，我只是……好小子，我朱雀圣地要了！是圣主，圣主终于来了。朱雀圣主，秦南已经做了选择，你想要撕破两大圣地的约定不成？哎呦！朱雀圣主，你又何必强人所难呢？青龙圣主竟然为了一个弟子强行出关，我若再不来，这弟子不是被你强抢了去？师尊，您来的太及时了。两大圣主居然都亲自赶来了。哼，别说我坏了规矩，既然你我都来了，不如重开条件，让他自己选。之前的不作数。你叫秦南是吧？只要你加入朱雀圣地，你想要什么，本座都能许给你。用利益维系的关系何等脆弱！秦南，在我们青龙圣地，一切都要靠你自己争取。师尊，哎呀，您这不是把人往外推吗？但我可以为你答疑解惑，包括2年半之前落在你身上的那道惊雷。
我的选择没有变，我愿意加入青龙圣地。好，今日起，你便入我青龙门下了。小子，你可要考虑清楚。多谢前辈抬爱，但我心意已决。从今往后，朱雀门下将视你为眼中钉、肉中刺，除之而后快。你可不要后悔今天的决定。如此是了，这不正是你们追求的魔力血性吗？我求之不得。哼！去哪儿？吾等渴求圣者之荣光，战神之主，可有献上警示大圣之觉悟？是我。弟子见过圣主。不必多礼，我知道你想问什么，但现在我还不能告诉你。1年内晋升武宗巅峰，若你能做到，我便会为你解惑。关于你武魂，关于这片大地，听着这么耳熟啊！您不是戏弄我吧？我不是你的敌人，正相反，我恐怕是这世间对你最好的人。啊，骗小孩呢？你可以不相信我，但总该信你的武魂吧？怎么回事？和武元阁5层时一样，战神之魂自己现身了。圣主或许真的知道他的秘密。你是不是已经耗尽了灵宝丹药？它始终没有提升。您怎么知道？这是原石，战神之魂晋级需要的就是这个。自从上域对下域封锁后，它就愈发珍贵，如今被切成薄片交易。哎，我们有言在先，青龙圣地的一切都只能靠自己。刚刚还说是对我最好的人呢，现在连一片原石都不给我。原石虽然不能给你，但这块身份令牌算是物归原主了。啊，物归原主？可我不叫……哎，等等，圣主，等等啊！苍蓝虚实，大道迷茫。我大限将至，秦南，你可要早点晋升啊！可以啊，还行吧？你呢？你也不错，果然。没事。哎呀，这要说话什么呀？这不秦南吗？说话一起交流交流。哎，是秦南吗？我第一次见。对，真是秦南。秦南师弟，你要是有什么问题，尽管来这儿找我哦。我叫灵儿。啊，多谢。秦南师弟，我们为你准备了晚宴，你可一定赏脸来啊！多谢师兄们抬爱。出名了呀，秦南。不过本宗已经加入了铁木峰，不久的将来，本宗的身体就堪比身兵利器，迟早也会声名大噪。嘿嘿嘿，我加入了青木峰，那边有好多值钱的功法灵器。哎，小南子，青龙圣主给你的宝贝呢？拿出来看看。哎，他就给了个身份令牌，其他都没给。你木头啊，那么好的机会，你不多捞点好处？
公主，你在这守了一夜呀？要你管。哦，对了，我加入了草木风，你呢？想好了没？还没。秦南师弟，加入我端木风如何？朔风师姐，风主说你会需要原石，端木风这玩意儿有的是。随我来。哎，你放手！男女授受不亲。已经到圣地了呀。是那小子的信。是的，秦南抵达圣地，报得平安。走吧，你个做师姐的可不能落后了。是，师尊。好了，今日起你就正式加入我端木风。还有你们3个，一夜没睡吧？赵芳，你是大师姐，就由你带他们回各自的洞府休息吧。领命。不同于朱雀圣地的铁血，我们青龙圣地的主训只有一条，那就是如何更好的生存。所谓活着才有输出，活着就还有希望。古道漫漫，多少天才陨落于急于求成，多少大能崛起于厚积薄发，而且活得久了，才有可能遇见最特别的宝物，不是？我赢了，按照朱雀圣地的规矩，我现在用你的命换你未来3个月不许出现在我的面前。滚！十一，都说了，让你别缠着江碧兰，你他踩我，他心里有我，你。青龙四峰的弟子处处都在此间，我为你们安排了相邻的洞府，好相互照应。这座就是妙妙师妹的洞府，而另一边的那座就是龙虎和胖球的洞府。如何？师姐监工的洞府不错吧？这字可是我亲自写的。那秦南的洞府呢？鉴于飞扬圣地的威胁，我必须要给秦南师弟安排一个隐蔽性极强的洞府，以免遭人窥探。这座就是秦南师弟的洞府。双标，这就是赤裸裸的双标。
尊，您是了解我的。这里不好使，空的。师尊，您是了解我的。老三，我向来都听大哥的。师尊，您也是了解我的。我这么做都是为了青龙圣地好，可惜出了点小意外。可事情还是发生了，你们就要想想怎么善后。弟子听命。如今，那商道盟已经惦记上了他，迟早那边的人也会注意到他。你们从一开始就应该偷偷的给他带到青龙圣地。如今他成为众矢之的，万一哪天被陷害陨落了，谁负责啊？你们的师妹为什么被困在幽冥之海？忘了？看看，如今又有多少人站在这圣地内外，盯着秦南呐！秦南只要还在青龙圣地，你们就轮流指导他修行吧，直到他可以独当一面。师姐，刚刚看到好几处告示写着禁止夜间出门，圣地也实行宵禁不成？那倒不是，只是近年来时常有猫妖作祟，有不少弟子在夜晚游荡时被他袭击。猫妖，圣地不管吗？那几个弟子不过是有些贫血，没什么大碍。听说是圣地想让弟子们明白武道世界的凶险，也就没有出手。但也有传说，是这妖物来去无天，圣地也没有办法。弟子们私下都管它叫玉罗刹。不管怎么说，你们晚上一定要多加小心哦。怎么不像人血？哦，血煞诅咒。师尊说的对，秦南虽然天资聪颖，但他现在还太过年轻。武王境在圣地立足，还是太难为他了。啊，明日就先由我训练秦南吧，早日增强实力，对他也是极好的。你们且先回去。近来青龙圣地不安生，我今夜先过去看看。有劳大哥。有劳大哥。好吃。师姐。清醒点！
你的血让他的诅咒完全发作，梦游中的他没有理智，一不留神，你就会没命的。发现了吗？我在试。楚慧，来！青南，公主，我没事。你先别说话。世界半步无皇的修为，怪不得我们青龙圣地的宗旨是活着呀。方才多谢前辈救命之恩，敢问尊驾是何方神圣？你还没有资格知道我是谁。如果你有疑问，就必须付出足够的代价。唉，足够的代价。三缕本源之气，一个问题。本源之气又是什么？这就是本源之气。我回答了，这三缕我就收下。原来战魂晋升玄级9品后淬炼的叫本源之气。三缕本源之气一次合作，另外这三缕，我再给你一场机遇。哼，那你人还怪好嘞。本帝向来不占人便宜，更不想欠人情。我丹田中仅剩30缕本源之气了，看来还需要多多积存一些。师姐早啊！师弟早啊！昨晚休息的如何？还行。师姐你呢？很奇怪，
像是被人打了一顿，但是精神出奇的好。哎，那就好。师弟这么关心我呀？不会是迷上师姐了吧？哎呀，怎么这么快呀？师弟好心急呀！师姐，你还有事儿吗？啊，差点忘了，柳峰主托我带句话，今日5课结束之后，让你去趟青木峰，他给你开个小灶。当年，我们从幽冥之海死里逃生，兄弟3人回到圣地，就根据各自的经历搭建了试炼场，供后来人闭关揣摩，也就是湖中心的那3道关隘。这3道关隘为何与圣地显得格格不入啊？那曾是太古的妖圣留下的遗迹，分别残留火、风、雷、水3种力量。也正契合我兄弟3人在幽冥之海所掌握的能力，所以水到渠成，便有了这3重门。幽冥之海广袤无际，你穿过幽冥关，踏上阴阳道，此后便与他人分道扬镳。每个人的路都各不相同，所以我们建构的试炼或许只是冰山一角，但对于你领悟新的武技，多少有些必要。领悟新的武技，不错。一旦穿过幽冥关，再强大的修为和武魂都将被封印。你需要依靠一切天赋和武技通过考验，最终将殊途同归，夺取奈何桥那头的至宝。但我们的小师妹或许还困在那里。秦南，如果你选择去救人的话，就有可能失去夺得至宝的机会。柳师叔，弟子既然答应了要救人，那便是救人。原来就算杯中修为，我也能做到这么多的事。我们顶峰相见。再来！不知道那小子如今怎样了？出来没？出来没啊？还没呢，你倒难得准时一次。秦南的试炼，俺可是天天追更，还靠他下饭呢。这不，刚看到他通关，俺就马不停蹄的赶来了。
哪儿？秦南信不辱命，已根据门内风、火、雷3种力量，领悟出3种新的秘技。好小子，跟我一起喝酒啊！许久没看见星空了，好美。哦，这小子说什么胡话呢？师兄，师兄，别睡了，好不容易逃跑出来，不披星戴月的玩个尽兴怎么行呢？嘿嘿，这次被师尊抓回去之前，我还想去趟东海，听说那里的夜明珠有鸽子蛋那么大呢。为什么一点星星都看不到呢？半年了，我们一共见了几次面呢？不算这次的话，应该是127次。本日历尽轮回难，苦痛皆为登天梯。多谢师尊提点。师尊，你问为什么一点星星都看不到吗？因为黎明马上就要来了。黎明啊！小男子，本公主来。公主请敲门。本公主特意来探望你的，你还有什么不满意的？哎，你突破5公斤了！疼！对不起，我自己都没发现，不借助战魂，我也能这么快突破。不是应该高兴吗？走，本公主带你去草木风疗伤。公主，让我穿件衣服啊！这个啊，好，这个没问题，没问题。还有这个这个，这个，除了这几个，剩下的全包了。一会儿本公主炼制一枚丹药给你，就当你突破5宗的贺礼吧。哦，虽然公主死要面子，刁蛮任性，贪杯好酒，但人还是挺好的。小子说什么呢？我的内心独白，你是怎么进来的？青南师弟，公主大人有请。杨封主。哦，秦使者来了呀。见过杨封主。
数月不见，师侄的修为精进不少啊，实乃天资卓绝，不错，不错。杨峰主谬赞了，不知您唤弟子前来，所谓何事？这不是听端木说你需要一些原石，恰好我这里尚有一些，就赠予你了。谢过峰主美意，无功不受禄，弟子不能收下。哎，真的，我本想就这样大声拒绝，但他给的实在太多了。嘿嘿，我也不好辜负你师尊一番好意嘛。这就是你答应去武宗秘境岛的理由？这也是圣地发布的历练任务。首先，自然是可以为你收集灵草；其次，才是顺便帮杨峰主采一株九变花作为答谢。这还差不多。算了，就算我们没有血气的约束，我也早就想去那里瞧瞧了。你看，这是我托龙虎找梅峰主借来的锻造笔记，还需要公主助我一臂之力。你是说，他去了武宗秘境岛？回圣女，老奴都确认过了，千真万确。婆婆辛苦了，你先准备一下，我也启程去一趟。圣女不可，那心男狡猾得很，您不可再以身犯险了。没事的，婆婆，我自有分寸。猎物就应该时刻在猎人的掌控之下，不是吗？为人处事，迟早要懂得圆滑。秦南，选择商道盟，才是你的正道。公主，我们成功了！你这本源之气还挺神奇的嘛，甚至恢复到了王道之气。我说过，会让你们重现威能。正所谓，来得早不如来得巧。您想怎么着？赶巧了不是？放心吧，您没问题。但总感觉这岛不是啥好地方。哎呀，怕啥？地方越险宝越怪，听过没？只怕是有命拿，没命。打住！你们怎么也来了？明明是你有好看的，不告诉兄弟好吗？可不是吗？秦南是吧？不过如此。刚才只是小小的警告，哼！以后给我对碧蓝坊尊重点，否则……你又算什么东西？是会偷袭乱豪的舔狗！啊！胖子，找死！郑十一，弄够了没有？非常抱歉，余弟一时鬼迷了心窍，多有得罪。乔哲在这里向各位赔礼。迷了心窍，也是。毕竟圣道盟那位圣女可是深谙此道呢。迷了心窍，也是。毕竟圣道盟那位圣女可是深谙此道呢。放开我！你有什么资格教训我？让我去废了他！好，好，好！常言说得好，正所谓兄友弟恭，令人羡慕。乔乔，不是我说你，对得罪了圣女的人，又何必跟他这么客气？
哪儿来的公鸡？轮到你说话了。送上门的公鸡，胖爷我最爱吃鸡了。青龙圣地可还真是不知死活，小匪狗都敢惹。拿刀那个好像就是秦南，听说也有些脾气。好了，安静。武宗秘境岛的结界即将打开，老夫有言在先，结界只开启1刻钟，便会重新封闭入海。不想葬身海底的，务必惜时间，懂规矩。正事要紧，小爷大度，不与你等计较。岛上瘴气浓重，这块令牌有驱瘴避害之功效。你们进岛后谨慎保管好。更为重要的是，待时辰一到，他自会发出风鸣，并带你们回来。秦南，我好心劝你一句，得罪了不该得罪的人，往后最好夹着你。就知道你这小家伙会回来。拿命来！常言说得好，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小爷觉得这里风水不错，做你的长眠之地。别想跑！你比不上碧蓝！想把我留在这里，可惜你们的时间似乎不多了。不急，心急成不了大事。是错觉吗？这种不安感。星海苍流半灵起，鲲鹏破浪自永眠。小蛋蛋。停一赤焰做深意，新任断相叶钟明。你手里的印线可以从这里全身而退，没错吧？交出来！
聪明，我原本可以靠他逃出升天的，但是，你强到令我恐惧，强到我必须斩草除根。对，就是这样，秦南。这就是三大势力未来境界的样子！你让我怎么忍得住不把你毁灭？我要把你连同这个岛一同毁灭！小飞鹏，你疯了！快住手！小飞鹏，你疯了！快住手！秦南啊，秦南，真没想到，小爷会被你逼到这般境地。绝圣主，小飞鹏，无声意志会破坏封印的，你想过后果吗？怎么，你舍不得他了？他不是你的敌人吗？可我要的不是他的命。你不要，我要！能死在武圣的力量下，九修黄泉可惜瞑目了。你到底在谋划什么？快说！你冷静，舍弟同样不知所措，我也正在找他。被头梁换住了，那还等什么？上岛救人啊！四象破魔阵，没有武尊之力破不开的。快去通知杨峰主。小南子，去把萧飞鹏拿下。让武圣神念而已，本公主上万年的修行。竟然要女人去送死，你可真是个懦夫！江碧兰，去帮小南子。碧兰，我是在帮你，你清醒一点。我比你这个人渣清醒。一旦那个封印解除，会有多少生灵涂炭？生灵涂炭，这是必要的牺牲。破！天子，我们上！这些
臭虫，好烦呐！能不能乖乖消失？秦南，快醒醒！好，好，好！今日真是双喜临门，你们不仅帮本尊破了封印，还送上这么好的肉身，不错，不错！哈哈哈哈哈哈！您就是魔大尊者。既然知道本尊，就别用这小儿科的神光盾自取其辱了。尊者，您当年以炼丹入道，成就至尊，而秦南并非炼丹师，并不是您的最佳人选。哦，那依你之见，本尊应当如何呀？尊者，小女子为商道盟圣女，耳目遍布天下，可以帮您找到更适合您的肉身。还请尊者收起禁制，我这就联系师尊。好了，别以为本尊看不出来你想瞒天过海，叫你的靠山来，只会依靠背景的废物，没有和本尊谈判的资格。依靠背景。